瑶瑶，再说一遍你刚才那句。你小声点儿，我室友在呢，被听见就死定了。室友，男的女的？女的，女的，你别瞎想。我瞎想什么了？是你自己心里有鬼吧？我去洗澡，要用卫生间，随时。江宇，搬来1年了，只知道合租的男生姓江，平时碰面也只是点头之交，从来没问过他的全名。不会这么巧吧？瑶瑶，信号断了吗？没关系，我等你回来上线。和我打电话的真的是浴室里的江宇，那我1小时前发的信息都是只是同名吧？合租的江宇话少得像哑巴，怎么可能是网上那个粘人精？要是不接，他会不会一直打？万一他真的是……我挂了电话，他就来敲门怎么办？喂，瑶瑶，你接了，我就知道你不会真的不理我。刚才为什么挂我电话？怎么才接？刚才在洗澡吗？哥哥怎么突然查讲呀？宝宝，洗澡怎么不叫我？一个人洗不觉得冷吗？江宇平时连看都不多看我一眼，网恋居然这么疯。为什么不说话？是不是背着我？房间里藏了别人？哥哥瞎说什么呢？人家一个人在被窝里，好想你哦。想我，那就证明给我看。怎么证明？叫一声我的名字，就叫江宇。沈清秋，你睡了吗？宝宝，去开门。瑶瑶，刚才是不小心挂断了吗？为什么不说话？手滑了，没事的。是吗？我还以为你躲着我呢。没有，就是困了，说话没力气。瑶瑶，再给我20分钟，刚好满1个小时。行，你说吧。你敷衍我？哪有，我就是太困了嘛。哥哥讲个故事哄我睡觉好不好？这还差。疯子，绝对是个疯子。明天去银行上班，就把账号彻底还给夏瑶。夏大小姐，网恋进度已达标，明天交接账号，请准备好尾款。只要拿到这笔钱，学费就凑齐了。江宇跟谁奔现，跟我没关系。以前为网恋对象在天边，现在发现他就在一墙之隔的次卧。住在这里，这个秘密迟早会露馅，我必须马上搬走。青秋，睡了吗？刚躺下，怎么了？没事，早点休息。你找谁？我是来看房子的，可能走错楼层了，对不起。明天就要被房东赶出来了，这附近的合租房怎么都要4、5千。还没租到房子？房东让我明天搬走，我再找找。我那儿空出一间次卧，你要是不介意，可以便宜租给你。啊？多少钱？2000。当初他为什么愿意以这么低的价格租给我？只是因为空着也是空着吗？这么晚应该不会碰到他了吧？天哪，这身材！我用一下洗手间。抱歉，我不是故意的。没事。疯了，心跳怎么这么快？不对，我在想什么？他只是我的合租室友，而且我明天就要搬走了。对，我只是个待聊的打工人，明天一切就结束了，不能再有任何牵扯，必须马上断干净。现在就去找他说清楚。江宇，你睡了吗？我有话跟你说。
没睡，有事？我租你的房子刚好1年，我打算不租了，可以吗？不租了，搬去哪儿？我谈恋爱了，要和男朋友同居。你和男朋友说好了？还没说，准备说。好。这些年搬过太多次家，没有固定住所，只能不断扔东西，还有时间。江宇说过家里的东西随便用，以前不好意思，现在都要走了，偷偷用一次应该没关系。瑶瑶，在干什么？想我没？在洗澡，想了。瑶瑶，我们奔现好不好？反正今天就要把账号还给夏瑶，他肯定会去奔现，先替他答应吧。好，我很期待。那瑶瑶快洗澡吧，别着凉了。哇。如果夏瑶要追的人不是江宇就好了。奔现！沈清秋，你敢擅作主张！只要断得干净，就不会有麻烦。江宇，我搬走了，这些日子谢谢你。盛姐，不想让男朋友等。好，这样最好。夏小姐，桃之夭夭这个账号我已经退出登录了，按照约定，任务完成。不错啊，沈清秋，尾款转你了，看来你追人还真有一套。说说看，你们现在聊到哪一步了？我好有个底，免得接手的时候显得生分。网恋该聊的都聊了，他已经提出想奔现，剩下的你们自己约时间吧。奔现？这么快就上钩了？行，我开个聊天记录漫游，看看你们日常都聊些什么，免得到时候奔现穿帮。哟，真看不出啊，沈清秋，你平时在银行里闷葫芦一个，在网上骨子里这么开放，这情话一套一套的，有2把刷子，难怪能把江宇这种富二代追到手。沈清秋，我问你一件事，他对你说这些话的时候，你是什么感觉？他把心里最软的那块地方全掏给你看了，那是我要的东西，不是你的。沈清秋，我让你帮我聊，没让你聊得这么出格啊！这都叫上老公了，你平时看着挺正经，背地里挺会勾搭男人啊。不是你自己要求我不要乖乖女，要梦当一些吗？我开个玩笑，你别当真。不过算了，反正你是帮我聊的，尺度大点也好，这样我今晚就可以直接约他奔现了。好。费时半年用心簪派的花，连盆送给了别人，给出去的那一刹那，才知道自己养出了感情。但那本来就不属于我，我只是个收钱办事的园丁，我该戒断了。工作2年，省吃俭用只存下10万，终于拿到了。夏瑶靠他爸夏建国的关系，花了200万拿到内定名额，而我只能靠自己从上万人里考进前3。我不甘心只当一个银行柜员，我要往上爬。为了这个机会，代聊算什么？距离开课还有3分钟。江宇的车，他还是来了。他和夏瑶今晚就要奔现了。我不后悔帮夏瑶网恋，至少我拿到了学费。与其等男人给我安全感，不如自己变强。沈清秋，你以为拉黑我就能跑得掉吗？
沈清秋，清醒一点，搞钱才是正事。哎呀，真是累死我了，骨头都要散架了。早，清秋，你昨晚睡得好吗？我可是一宿没怎么合眼呢。我还要去准备开晨会，先走了。急什么呀？你帮我聊了江玉那么久，就不想知道我们昨晚奔现的结果？那是你的私事，我拿钱办事，任务已经结束了。哎呀，江宇这人看着冷冰冰的，没想到私底下那么狂野，弄得我今天都要遮遮掩掩的。恭喜你，得偿所愿。他对我可好了，昨晚一整夜。哎呀，昨晚真是累死我了。某些人私底下简直像个疯子。哦，恭喜你啊，夏瑶，麻烦让一下，我这笔账快评不上了。沈清秋，你天天看这些破书有什么用？女人干得好不如嫁得好。你猜江宇昨晚跟我说了什么？夏经理，现在是工作时间，如果你对金融研修班的考试没有兴趣，麻烦把手拿开，不要弄皱我的资料。装什么清高？你就是嫉妒我拿下了江宇。我只关心我的专业成绩，至于你的私生活，我不感兴趣，也不想听。江宇哥，你怎么突然来我工作的地方了？是来找我的吗？查一下余额，准备做全额资金清算，我要把钱全部转走。江先生，您卡里的活期余额是120亿，您确定要全部转出吗？100亿级别的现金流，如果用来做资产管理，收益率将是惊人的数字。他到底想干什么？江先生，江少，您这是做什么？是不是我们支行哪里服务不周到？您千万别冲动，利息方面我们绝对可以再申请最高权限。我不缺那点利息，您先请进我办公室，咱们喝杯茶，慢慢谈。夏瑶，还愣着干什么？赶紧去泡最好的大红袍。沈清秋，是不是你刚才在柜台那边摆臭脸得罪了江宇哥？我爸要是今年业绩完不成，我饶不了你。夏经理 ，VIP 柜台的监控是24小时开启的，如果你有疑问，可以随时去调监控，看看究竟是谁在无理取闹。江少息怒，这100亿资金可是咱们分行的命脉，您这突然要全部转走，是不是底下人不懂事冲撞了您？拿开。江少，利息方面我们还可以再商量，绝对给您最高规格的。我赶时间，转。江先生已经全部转出。为什么拉黑我？沈清秋，你给我把话说清楚。江宇问你那句话是什么意思？你不是没有男朋友吗？让开，我要下班。他问你为什么拉黑他，这么说，你和他私底下还有别的号联系？你是不是告诉他代聊的真相了？夏瑶，我和江宇确实认识，半年前他来办业务那次你不在，是我接待的。你少拿工作当借口，你是不是看他有钱，想勾引他？既然你说他是你男朋友，昨晚还在一起，你去问他不是更合适？沈清秋，出去！我要查监控。沈清秋，你以为你能骗得过我？这点钱如果继续住酒店，撑不了多久，得赶紧找个便宜的房子。美女，看房啊，租还是买？租房，一居室，预算2000以内，越快入住越好。我手里刚好有一套房，房东急着搬去别墅，便宜出租，位置就在你原来住的那个小区，环境好，交通便利。原来那个小区？对对对，就是那个。你要是觉得行，我现在就带你去看。好，去看看。这层楼只有2户，一户是我以前租的，另一户是……抱歉，这房子我不看了。既然来了，怎么不进来看看？江先生，这位就是来看房的沈小姐。不用了，我突然想起来还有点事，先走了。沈清秋，我们聊聊。
辛苦你了，接下来的事我们自己来。好嘞，好嘞，那你们慢慢聊，我先撤了。你想聊什么？进来说。你不是要租房吗？我要搬去别墅住，这套房给你住。给我住？不用了，我另外找间一居室的房子便可。不用给房租，就当帮我看房子。江宇，以前谢谢你低价和我合租，但真的不用了。你宁愿住那种随时会被赶出来的酒店，也不愿意住在这里。这是我的私事。江先生，不用了，我自己能找到合适的房子。你现在的预算，在这附近找不到安全的住处。那也不麻烦您了，我们毕竟不熟。不熟？合租1年，你觉得我们不熟？那是以前。房间一直留着，没动过。可是免房租。为什么？房子空着也是空着，我不喜欢陌生人住进去。我再考虑考虑。再住下去，连下个月的饭钱都没了。他到底想干什么？明明那么冷漠的一个人，这也太霸道了吧！你怎么亲自来了？顺路。哪有那么多顺路？你怎么知道我住这间？这家酒店安保太差，不安全。哎，江宇，我还没说要搬回去。你还有更好的选择吗？江宇，房子的事你考虑好了吗？其实你总不能一直住酒店。那我每月付你3000房租怎么样？行。那个，我住这里会不会打扰你？毕竟孤男寡女。我明天开始不住这儿了。你不住这儿，那你去哪儿？公司最近有个大项目，我住附近的公寓，方便加班。江宇，没打扰你休息吧？有事。我爸听说你最近在看几个投资项目，特地让我送点心意过来。这可是极品野山参，托了好多关系才弄到的。你这地方也太小了，我爸在南山那边有套空着的别墅，你要是喜欢，随时可以搬过去。你怎么会在这儿？你不是被我爸辞退了吗？我租哪里的房子，似乎不需要向夏小姐汇报。江宇，你别被这个穷酸女人骗了，她就是个为了钱什么都干得出来的捞女，她赖在你这里就是图你的钱。你干什么？这可是我爸送你的。回去转告夏姐，少拿这些破铜烂铁来脏我的地盘。江宇，你别给脸不要脸！我爸只要个好状，你在金融圈寸步难行。是吗？那你最好祈祷他那个行长的位置能坐得稳。你什么意思？承担那个烂尾楼项目的违规贷款，还有他海外账户里多出来的那3000万，你猜，如果我把这些材料递给纪监委，他还能不能保得住你这个大小姐的荣华富贵？你胡说八道！滚！别让我再说第二次。谢谢你刚才帮我解围。江宇，你夏瑶的事处理完了，现在轮到我们了。沈清秋，你有什么要坦白的吗？我没什么好坦白的。是吗？那为什么夏瑶一走你就这么紧张？沈清秋，你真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跑什么？心虚了？江宇，你放开我！沈清秋，你到底把我当什么？一个可以随便糊弄的傻子吗？对不起，江宇，其实一直和你聊天的人是我。我知道。你知道？
什么时候知道的？从一开始。所以，你一直都在看我的笑话。我没有看你的笑话，我只是……既然你都知道了，那我也没什么好说的了。我这就搬走。谁允许你搬走的？放开我！既然你都知道我是个骗子，还留着我干什么？我不在乎你是不是骗子，我只在乎你。沈清秋，你听不懂吗？我喜欢你，从一开始就喜欢。可是，夏瑶说，你们……我和他什么都没有。那天晚上，我连碰都没碰他一下。看着我，沈清秋，我江宇这辈子只认定你一个人。可是我配不上你，我什么都没有。我什么都有，你只需要有我就够了。他真的一点都不介意我骗他吗？喝点牛奶，早点休息，明天还要复习。谢谢。这件2000块的裙子平时穿还行，但在环球金融酒会那种场合，终究是撑不住场面。准备的怎么样了？差不多了，就是这裙子好像有点不太合适。试试这个。这是什么？我给你定制的礼服，3个月前就订好了，今天刚送来，去试试。这太贵重了，我不能收。你是我的女伴，也是今晚的主角，穿上它，别让我丢脸。好美。谢谢你，江宇，这件衣服很合身。今晚让所有人都看看真正的第一名是什么样子。江少，好久不见，令尊近来可好？劳您挂心，家父一切都好。你先忙，我自己去那边逛逛。好，别走远，我一会儿去找你。那个女孩是谁？刚才跟江宇一起进来的？不清楚，没见过。爸爸，我看见个熟人，过去打声招呼。沈清秋，你怎么混进来的？我是受邀来的。不可能，你一个穷酸女！你就是考了第1的沈清秋同学吗？你好，艾瑞克。我很期待你的演讲。你考了第1，你还要上台演讲？一个土包子也配来参加这种高端场合？到时候别怂得尿裤子。今晚我是最亮的那个。那是哪家的千金？以前怎么没见过？气场这么强？不知道，看着像个狠角色。沈小姐，白文不如一见。您是？我是 Eric 这次研修班的特邀评委。你的那份资产管理答卷非常精彩。谢谢艾瑞克先生的认可，我只是把平时的工作经验做了总结。太谦虚了，能考出第1名的成绩可不是光靠经验就能做到的。我很期待你今晚的演讲。你好，我是沈清秋的朋友江玉。江先生，幸会！哇哦，你们站在一起真的很般配。艾瑞克先生，您误会了，我们还不是……江先生，我很羡慕你拥有沈清秋这么优秀、努力的女朋友，好好珍惜。谢谢，我会的，我会的。你刚才为什么不解释？人家只是夸你优秀，我总不能反驳评委吧？沈清秋，你这身行头哪儿租的？挺下血本啊！不过这可是环球金融酒会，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混进来的。你蹭票进来的吧？夏瑶，我是受邀来的。受邀？就凭你一个银行底层小职员，你爸妈连给你买套像样衣服的钱都没有，谁会邀请你？别是用了什么见不得人的手段吧？沈清秋，你不在银行好好加班，跑到这里来做什么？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赶紧出去，别丢了我们银行的脸。夏行长，我是以金融研修班学员的身份受邀参加的。研修班？你连学费都交不起，还研修班？大家听听，这谎撒的也太没水平了。夏瑶，你胡说什么呢？沈清秋可是我们研修班的第1名，就是她不仅是第1名，还是今晚的特邀演讲嘉宾，你连这都不知道？哦，对了，
你因为缺课太多，早就被除名了。第1名，演讲嘉宾，不可能，他怎么可能？叫你好好学你不听，你条件比他好那么多，结果呢？你却因为缺课被除名，亏我浪费那么多精力和金钱为你争取到的名额。我知道错了，以后我努力还不行吗？春秋，怎么还在这里？马上就要到你了。江宇，你们……夏小姐，请注意你的言辞。春秋是今晚的主角，不是你可以随意评判的。别紧张，你准备得很充分。今晚你是最亮的那个。各位来宾，谢谢女士们、先生们，接下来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有请本次金融研修班的第1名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讲。有请演讲者沈清秋，请上台。沈清秋，你别得意太早。就算你考了第1又怎样？在这个圈子里，没背景没靠山，你照样是个端茶倒水的底层。让一让，你挡着我的路了。各位晚上好，我是沈清秋。今天我分享的主题是高变动市场下的资产防御与增值策略。这才是真正的光芒万丈，数据非常精准，逻辑无懈可击。这个女孩的专业素养是顶级的。装什么专业？死背几组数据就以为自己是精英了？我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真正的资产管理不是盲目追逐风口，而是在不确定性中为客户建立绝对的安全边际。我的演讲结束，谢谢大家。沈小姐的资产配置方案毫无破绽。江总过奖，数据说话而已。100万年薪加10%的收益分成，以后在场做我的私人资产顾问。10%的分成，江少名下的资产，这分成1年得1000万了吧？直接当众抢人啊，这手笔太大了。江先生好眼光，沈清秋是我们研修班当之无愧的第1名，这笔投资你绝对稳赚不赔。合作愉快，江总。合作愉快。江宇，你疯了吗？你给他开100万年薪？滚开！你根本不知道他的底线，他就是个穷酸的银行基层工作，靠坑蒙拐骗才混进来的。夏瑶，这里是酒会，注意你的体面。体面？你抢我的风头，还想抢我的人？我的决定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他根本不是什么金融精英，他只是个带聊的。让你闭嘴！让开！江少，你别被他骗了，他根本不是什么金融天才，他就是个为了钱什么都干的穷酸代聊。我最后说一次，沈清秋现在是我的私人资产顾问，你再敢对他出言不逊，夏建国的行长位置明天就可以换人做。谢谢江总解围，我去趟化妆间，马上回来。去吧，我在外面等你。沈清秋这个贱人，居然敢踩到我头上！喂，丽丽，是我。你现在马上去我爸办公室，把他抽屉里那份暴雷的违规理财合同拿出来。对，就是那份亏了3000万的烂摊子。你找人把负责人的签字批成沈清秋的，他不是刚拿了研修班第1，还当了江宇的顾问吗？我要把这份证据捅给银监会，我看他明天是去江毅那儿上班，还是去局子里蹲着。江宇现在是被他那副清高的样子迷住了，等他成了诈骗犯，江宇只会觉得恶心。谁在里面？你等一下，刚才明明听到有动静，见鬼了！喂，爸，对，证据我都安排好了，明天一早就递交上去。这次必须让沈清幽滚蛋。行了行了，我先出去了。他走了，你先放开我，太挤了。不放，好不容易抓到你，再跑了怎么办？3个月前，你和夏瑶去酒店奔现了。我以为是女友去酒店奔现，可当我按了门铃，后来开门的人却是夏瑶，我当场就走了，连门都没进。
可他第二天早上来上班，脖子上有吻痕，还到处炫耀。不是我弄的，我和他话都没说过2句，嫌脏。那你那晚去哪了？那晚我从酒店回来，发现自己的被子脏了，就在你房间睡的。沈清秋，我第一次还财，我很干净，我的心和身体从始至终都只属于你。沈清秋，我想吻你。别闹，外面全是人，要是被夏瑶看到，看到又怎样？你以为我为什么会搬到一个？什么意思啊？其实我一直知道，是你在和我聊。从你连夜搬走的那天起，我就在等你主动回来。可惜你太能跑了。你早就知道代聊是我？你的声音，你打字的习惯，甚至你标点符号的用法，我怎么可能认错？夏瑶那个蠢货，连你的一半都学不像。那你为什么不拆穿他，还看着我像个傻子一样躲着你？我想看看我的春秋到底能忍到什么时候。事实证明，比我想象的还要狠心。好，我知道了，我马上回行里。怎么了？谁的电话？合规部，他们说接到10名举报，我涉嫌挪用客户巨额资金，要我立刻回去接受调查。沈清秋，你胆子够肥的，利用职务之便私自挪用 VIP 客户200万资金去炒期货，真以为自己做的天衣无缝？我没做过，这份转账授权上的签字根本不是我的笔记，还敢狡辩？操作的 IP 地址就是你工位的电脑，资金流向也查得清清楚楚。你一个连学费都交不起的穷酸女，为了买房想钱想疯了吧？现在证据确凿，如果你不能给出合理解释，我们不仅要立刻开除你，还要把案件移交经侦大队。夏瑶，为了把我赶走，你连这种假流水都敢做，你知不知道伪造金融凭据是违法的？你少向你忍都还敢咬我！主管，别跟他废话了，马上报警抓他！要定我的罪，必须核对总行服务器的原始交易记录，我不认。原始记录？我爸就是行长，我说这是真的，他就是真的。今天谁也救不了你，你就等着进去踩缝纫机吧。沈清秋，挪用客户5000万资金，这可是重罪。你现在跪下来求我，我或许还能让我爸在通报上给你留点面子。假的真不了，我没做过的事，谁也别想按在我头上。江少，你来的正好。沈清秋这个贱人居然敢挪用你的钱，我正在帮你讨回公道。讨回公道？我看你是想坐牢。江少，你这是什么意思？这份举报材料漏洞百出。第一，你伪造的交易时间是上周日凌晨2点，稍微有点金融常识的人都知道，那个时间段总行系统维护根本无法进行大额过江转账。这确实是系统维护时间。第二，你报告上写资金流向了海外账户，但我手里的原始记录清清楚楚的显示，这5000万一直躺在我的总行备资金账户里，一分没动。不可能，我明明找人做平了账，是他，是沈之秋勾引你。江宇，你为了一个穷酸女人，居然连这种谎都撒！我爸是夏建国，是这里的行长，你们敢动我？你爸，他现在恐怕连自己都顾不上。夏瑶，你涉嫌伪造金融凭证，诬告陷害，请跟我们走一趟。放开我！你们知道我是谁吗？爸，救命啊！爸，沈清秋，你不能好死！他习惯了用特权碾压别人，总有一天会被特权反噬。吓到了？没有，只是觉得斩草要除根。夏瑶进去，夏建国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江宇，我们不能坐以待毙。你想怎么做？我们主动出击，把夏建国贪腐的底牌彻底掀翻。夏瑶进去了，夏建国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我们刚才说的主动出击，必须马上把收集到的贪腐线索递交上去，不能给他喘息的机会。放心，资料已经同步给金侦了。夏建国现在自顾不暇。怎么停车了？雨太大了，看不清路吗？不是，这场雨让我想起了一些事。什么事？沈清秋，你以为我们在合租房是第一次见面对吧？难道不是吗？却不是我第一次见我，我第一次见你，也是在这样一个雨夜。我看着你撑着伞，捡起石头围在松洞的警告旁，雨水把你的背都打湿了，有点笨，但是很善良。那一幕彻底打动了我。雨太大了，我先关窗。江宇，你干嘛？既然话都说到这份上了，我索性全交代了。交代什么？在网恋的时候，
我一直带入的就是你。那你还叫瑶瑶？不然怎么陪我的青丘好好玩这场游戏？我去洗澡，一起。好。沈清秋不会离开我。才谈多久就问这个问题？搬去我那儿住，或者我搬过来，我们24小时不分开。会不会太急？而且不用搬了，用我做你资产顾问赚到的金，我把这套公寓买下来了。从今天起，这里是我真正的家。那男主人只能是我，你贴得好紧，有点窒息。不喜欢吗？喜欢，命都给。这是我之前在分行经手的项目，数据被人篡改了。是夏建国，他虽然被查了，但在分行还有旧部，他知道自己跑不掉，想用这份伪造的报告拉你下水，冻结你的账户。死到临头还想我咬一口，他以为我还是那个任他拿捏的底层职员吗？他敢动你，我就让他连翻身的机会都没有。沈清秋女士，鉴于我们收到的匿名举报以及初步核查的结果，你的个人账户和金融研修班的荣誉资格从即刻起被临时冻结。冻结？请问举报具体内容是什么？我的每一笔资金往来都有明确的流水结记录。利用职务性之便，你在丹农用了一笔高达5000万的资金，用于填补你个人的购房款和其他不明支出。这不可能！我接手江先生的资产管理才不到1周，所有的资金调动都需要经过他本人的双重权。5000万不是小数目，我一个人根本无法完成这种操作。沈女士，我们只看证据。这是你名下账收户近期的流水，却一笔5000万的资金转入，随后又被迅速分散转出，你怎么解释？这笔钱我根本不知道，我的账户一直是我自己在用，从来没有收到过这笔钱的提示。不知道？沈女士，你是金融专业出身，这种借口未免太苍白了。我要求查看这笔资金的转账路径和授权记录，如果是违规挪用，必然有操作痕迹。我们正在查，但在查清之前，你必须配合调查，不得离开本市。沈清秋，收到我送你的大礼了吗？夏建国，果然是你。你以为伪造几份流水就能扳倒我？伪造？你太天真了！那笔钱可是实打实的进了你的账户，你以为江宇能护得住你？他现在恐怕自顾不暇了。你女儿还在里面蹲着，你还有心思搞这些小动作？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我女儿的账我会一笔一笔赢了，好戏才刚刚开始。沈女士，我们刚刚收到了最新的证据。什么证据？这份是关于那5000万资金调动的内部审批报告，上面有你的签字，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沈小姐，白纸黑字，这笔违规资金的流转单上是你的亲笔签名，你还有什么可解释的？字迹确实很像我的，但我从未见过这份文件，更没签过字。所有嫌疑人都这么说。按规定，你的账户必须继续冻结，直到你们查清楚这份伪造的垃圾到底是谁递上来的。江先生，这里是监管局，请你不要妨碍公务。妨碍公务，我是在帮你们避免酿成大错。这份报告至少有3处致命硬伤：第一，数据勾勒错误；第3页的资产负债表和第7页的现金流量表根本对不上，中间凭空多出2000万的缺口，造假的人连最基本的财务逻辑都没搞清楚。第二，时间搓造假，系统生成的报表时间是上个月15号下午3点，那天下午3点，青秋正陪我在飞往欧洲的航班上，飞机上没有网络，他是怎么做到在高空给你们的内网系统提交并签署这份报告的？意念吗？这可能存在系统延迟。第三，签署笔记，春秋的签名，秋字的最后一捺习惯性悬针收笔，力透纸壁，而这份报告上的签名，收笔处有明显的停顿和描摹痕迹，这是典型的临摹伪造。确实存在疑点。你们的办事流程，我会让我的律师团队好好查一查。江先生息怒，既然证据存疑，我们立刻暂缓冻结程序，重新启动核查。沈小姐，您可以先回去了。吓到了吗？没有，只是没想到夏建国在里面还能把手伸得这么长。他这是狗急跳墙。这份报告虽然假的离谱，但如果我今天没赶到，足够把你拖在调查程序里几个月。青秋，被动挨打不是我的做法。既然他敢在背后放冷弹，我们就把他牢底彻底掀翻。这是夏振国最后的牌，我们必须解。夏建国这只老狐狸做事太谨慎了，他在我做顾问期间，故意把几笔不良资产打包，混进了正常的海外投资流水里。他以为把你推出去当替回羊，就能掩盖他挪用资金填补亏空的事实。你看这里，在家开外公司新汇蓝海鼎盛，资金转进去之后，线索就彻底断了。没有资金最终流向他身右家户的直接凭证，监管组最多定他管政府誓死罚，缺一个能定死他的地方。想全身而退，他做梦。还是不行，这几笔大额转账的最终 IP 地址全被抹掉了，
证据链在这里成了死胡同。去睡觉，剩下的交给我。不行，他既然把脏水泼到我头上，我就必须亲手把这盆水泼回去。我不能每次都躲在你身后。好，我的春秋从来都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你刚才说那3家空壳公司叫什么？星汇、蓝海、鼎盛，怎么了？3年前，我刚接手家族基金的时候，查过一笔烂账，当时觉得数额不大，就没打草惊蛇，顺手封存了。这是3年前他利用这几家公司洗钱的原始凭证，而且有他的亲笔签字，资金最终流向了他海外的私人信托。这是5年前的账，他把地方分行的不良资产通过这家空壳公司洗成了他个人的海外信托。不仅如此，这家空壳公司的法人是他老婆的远房亲戚，这条线地方上的监管局根本查不透，或者说不敢查。夏建国在地方分行盘根错节20年，利益输送早就形成了一张网。如果我们把这些交到地方监管局，明天一早证据就会变成废纸。所以我们不走寻常道，越过地方，直接捅到总部稽查组。对，我要让他连销毁证据的时间都没有。青秋，你想清楚了，这通电话一旦打出去，宣战号角就正式招响了。我知道，夏建国一旦知道是我们干的，他会像疯狗一样反扑，从暗中取证到公开对抗，我们没有任何退路。你怕吗？我连他伪造证据陷害我都不怕，还会怕他垂死挣扎。江宇，把毒瘤连根拔起，才是我要的安全感。我是江宇，我要实名举报一起系统性贪腐案。这是夏建国近3年利用分行行长职务违规批贷收受回扣的全部证据。这些流水账目极其隐蔽，你们是怎么理清的？他利用了3家空壳公司进行交叉洗钱，表面上看是正常的企业过桥贷款，但只要对比这3个账户在每月末的资金回流时间，就能形成完整的闭环。逻辑闭合，证据陈列，总部正式受理，下午稽查组就会进驻分行，全面核查夏建国。进驻核查？江宇那个毛头小子，居然真敢把事情捅到总部去！夏总，您先别慌，我刚才托人打听了他们提交的证据目录，铁证如山，我能不慌吗？证据确实详实，但问题申秋早就被您辞退了，江毅也不是银行内部人员，他们从哪里搞到这么核心的内部流水和转账记录？对呀，他们这是窃取商业机密。只要我们咬住这些证据是非法手段获取的，在程序上就不具备合法性。我马上起草申请，要求总部撤销调查。终于交上去了，只要稽查组查实，夏建国就再也翻不了身。喂，江沙先生，情况有变，核查暂时终止了。什么意思？证据确凿，为什么终止？夏建国的律师团队刚刚递交了紧急申请。他们申请什么？他们指控你们提交的内部流水属于非法窃取，程序合法性存疑。总部要求先查清证据来源，否则证据作废。他想从源头毁掉我们的底牌。程序质疑只能拖延时间，稽查组那边一旦重启核查，我们全得完蛋。夏行长，既然证据链很难推翻，不如从举报人的动机入手，只要把水搅浑，证据的公信力就会大打折扣。怎么讲？沈清秋不是江宇的私人资产顾问吗？我们就传，我们就放风给媒体，说沈清秋是江宇包养的情人。这次举报根本不是什么正义之举，而是沈清秋因为之前被您辞退，怀恨在心，利用金主进行私怨报复。好主意，去办，买通几个大 V， 把热度给我炒起来，我要让他们牲口的机会都没有。明白，我这就去安排。别看了，夏建国这只老狐狸，狗急换强了。他想用桃色新闻掩盖贪腐事实，现在网上的风向全变了，没人关心他到底贪了多少，全在讨论我是不是你的情人。青秋，这几天你先别出门，也别看手机，我会让公关团队去处理，把热搜撤下来。谁敢乱写，我让他付出代价。设热搜只会让他们觉得我们心虚。夏建国就是想逼我们退缩，把我们从举报者变成被审判的对象。不，躲避解决不了问题，只会让脏水越泼越多。我不允许你出去面对那些长枪短炮，那些媒体根本不讲理，他们只会把你生吞活剥。江宇，我不是只能躲在你身后的金丝雀，既然他们想把事情闹大，那我们就把天捅破。你想清楚了？我来回应。不要脸的小三，靠身体还敢出来洗白，滚出金融圈！别怕，我在。关于夏建国先生散播的桃色新闻，我只回复一次，纯属造谣，已发律师函。
今天开播，不谈八卦，只谈业务。夏季国说我诬陷他，好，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份被他吹上天的财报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谈业务，一个靠代聊骗钱的黄毛丫头跟我谈业务。夏总放心，水军已经安排好了，只要他一开口，就用桃色话题把弹幕淹没，没人会听他讲什么。继续刷，把他给我钉死在耻辱柱上。大家看夏氏第3季度的应收账款转怪率环比暴增了300%，但同期的经营性现金流却是负数，这在金融逻辑上叫自相矛盾。原始凭证，这是夏建国名下3家空壳公司的走账流水，左手倒右手，虚构交易，利用关联方交易虚增利润，再通过阴阳合同把资金洗到海外，这笔账目的勾离关系根本经不起推敲。大家看这2份合同的日期和金额，一模一样的标示物，在国内报亏损，在海外账户却多出了3个亿的进账。夏建国，你以为用下三滥的私怨叙事就能掩盖你财务造假、贪污受贿的事实吗？这份海外信托的底层穿透协议，你敢当着全网的面解释一下吗？干得漂亮！现在全网都知道夏建国的底牌了，他的水军彻底成了笑话。这只是第一步，只要稽查组1天不立案，他就还有翻盘的机会。说。稽查组顶住压力了，正式立案通知已经下达，夏建国现在就在稽查大厅。走，去见证他的结局。你们知道我是谁吗？凭几张网上的破图就敢对我采取措施？我要给你们领导打电话！夏建国，别白费力气了，你的财务造假证据已形成完整闭环，谁也保不住你。沈清秋，你这个白眼狼，你以为靠一场直播就能扳倒我？你太天真了！他天不天真我不知道，但我知道，你今天走不出这扇门。等一下，稽查组不能立案。这是沈清秋女士亲自签署的谅解与免责协议，沈小姐已经接受了夏行长的私下赔偿，承认之前的举报存在误会，并自愿放弃一切追责权利。既然当时已经撤销指控，立案就不成立。听见没有？拿了我的钱还想立牌坊？沈清秋，你装什么清高？放屁！他什么时候签过这种东西？白纸黑字，还有手印。沈小姐，你该不会收了钱，现在想当众毁约吧？清秋，这不是我写的。白纸黑字，还有沈小姐的亲密签名和手印。既然双方已经达成和解，稽查组就没有理由继续立案。字迹模仿的很像，连我写秋字是习惯性的一顿都学到了，但很可惜运笔的力度不对。我当场申请对这份协议上的签名和指纹进行私散鉴定。你少在这里拖延时间，鉴定结果出来要10天半个月，你想借机搞垮我的公司？当事人有权提出异议。既然存在伪证嫌疑，我们将立刻启动鉴定程序。在此期间，立案调查继续。你个贱人，敢阴我！夏总，嘴巴放干净点，也不用等10天半个月那么忙。协议上写的很清楚，签署时间是上周5下午2点，地点是城南支行 VIP 室。李行长，我是江宇，立刻调取上周5下午2点城南支行 VIP 室及大厅的所有监控录像，原文件直接发到我手机。好的，江总，我马上安排。夏总，您不是说城南支行的监控已经找人覆盖了吗？慌什么？江宇就算再有钱，银行的安防系统也不是他家开的，说调就调。很不巧。我是城南支行唯一的黑金级客户，我的私人资产顾问在那里受了委屈，我查个监控合理合法。夏建国，伪造证据妨碍司法罪加1，你现在承认，或许还能少坐几年牢。监控发过来，我看你怎么圆这个谎。传过来了，看，这就是沈清清，他故意遮挡脸部，就是为了今天能赖账。稽查同志，这可是铁证。夏建国，你不仅心黑，眼睛也瞎了。上周5下午2点，清秋正陪我在总部开会，总部的门禁系统和会议记录都可以做。至于屏幕上这个人，这条手链全程只有1条，签署协议的根本不是我。监控，笔记，沈清秋这个贱人竟然敢把事情做绝！爸，我刚被保释出来，我不想再进去了，那个地方根本不是人待的，我们把钱退回去行不行？退钱？现在是退钱的事吗？只要那份伪造协议的原始凭证还在稽查组的档案室里，我们父女俩就得把牢底坐穿。放开我！那怎么办？稽查组现在盯得那么紧，我在系统里混了这么多年，不是白混的。稽查组档案室的副主管老刘以前欠过我一个天大的人情。你要干什么？死不对证，懂吗？你明天用这个号码联系他，带上200万现金，让他把那份原始协议和鉴定样本连同监控硬盘一把火烧干净。我不去，万一被抓到。你不去，明天稽查组的逮捕令就会拍在我的脸上。去，这是我们家最后的机会。还在看新闻，他翻不起浪了。夏瑶被保释，绝对是夏建国在背后运作。江毅，你不了解夏建国，他在银行系统盘根错节，人脉极深。那又怎样？
监控虽然证明我不在场，但只要笔迹鉴定的原始样本和那份假协议认件还在，夏建国就一定会想办法毁掉他们。只要证据一毁，他就能反咬一口，说我们诬陷。我说过有我在，你不需要再一个人担惊受怕。夏建国能想到的退路，我早就给他堵死了。你什么意思？你看，羽衣咬钩，明晚8点，地下车库见。这是谁发来的？夏建国果然狗急跳墙，他让夏瑶带着现金去买通稽查组的人销毁原始记录。那我们现在就报警，不能让他们得手。一旦档案室出事，就全完了。不用报警。为什么？难道眼睁睁看着夏瑶去接头？接头？他当然要去接头，只不过他要接触的那个人是我安排的。你就是老李介绍的那个人？是我，夏小姐。时间匆迫，东西带来了吗？我怎么知道你靠不靠谱？万一你是稽查组派来钓鱼的呢？夏小姐，老李既然让我来，自然是信得过我。你要是不放心，现在你先告诉我。不过明早稽查组向你上班，那份原始记录可就直接封存了。到时候那可是加密的电子档案，还有算怎么消费？电子档案我在办事档案室 C 学区第3排，我会用伪造的废弃文件替换掉。只要你钱到位，今晚12点前一切干干净净。算你懂行。报价呢？老李说你胃口不小，50万，现金，不讲价。50万，你抢钱啊？夏小姐，这可是掉脑袋的买卖。你父亲夏建国行长贪污受贿的案子，现在可是风口浪尖，50万买他平安，不亏吧？好，50万就50万，但你必须保证万无一失。如果出了岔子，我爸绝对不会放过你。拿人钱财替人消灾，东西呢？这里面是20万定金，还有一枚伪造的公章。合作愉快，夏小姐。记住，这事是我爸夏建国亲自交代的，你要是敢耍花样，后果自负。江总，羽衣咬钩，录音录像全部拿到，他亲口承认了是夏建国指使。他居然真的敢这么做，而且还把他爸供出来了。夏瑶从小被保护的太好，根本不懂什么叫真正的博弈钱，却不知道自己已经走进了死途。别怕，青秋，我说过我会保护你，他们会让他们连本带利的。江宇，谢谢你，如果没有你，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你只需要待在我身边，哪里也不要去，剩下的事情交给我。收网，把录像和证据直接提交给稽查组。沈清秋，你以为你能赢我？做梦！只要原始记录一毁，我看你拿什么证明那份协议是假。你们干什么？夏瑶，你涉嫌销毁重要证据、行贿以及伪造公章，现在依法对你进行传唤，请跟我们走一趟。完了，全完了！各位媒体朋友，关于夏氏妇女指控我签署所谓利益输送协议一事，今天我只做这一次回应。这是市司法鉴定中心的权威报告，假协议上的签名是用高精度机械为临摹的。陆水夏建国利用职权指使他人的伪造金融凭证，意图构陷。这份铁证我已经同步提交给经侦大队。我说了，我女儿是被陷害的，等我的律师来，你们最好想清楚怎么收场。夏瑶女士在试图销毁证据并贿赂证人时，已被稽查组当场抓获。假的，这都是江岩搞的鬼，虚你张女儿已经声势。全招了，当着所有人的面，瑶瑶被抓了。亲口承认是你指使他伪造签名的。夏建国，你的戏唱到头了。我要打电话，你们不能这么扣着我。世行的王副行长跟我可是老交情，我要见我的律师。王副行长，他现在自身难保，正在隔壁交代问题呢。你还在指望那份假协议能翻盘？沈清秋刚才在发布会上已经把笔迹鉴定报告和原件对比全网公开了，官方鉴定中心刚刚出具了最终结论，协议签名系伪造。就你陷害我，是他设的局，陷害你！你女儿夏瑶在看守所里已经全招了，是我爸让我干的，伪造签名、找人顶包，全是他一手策划的，我只是听他的话呀。他再也没有机会对你指手画脚了，所有伤害过你的人都会让他们付出代价。我曾经以为像他这样高高在上的人，永远不会有跌下来的一天。有我在，以后没人能让你受委屈。江宇，谢谢你，不过这也是他自己贪得无厌的下场。沈清秋，你别得意的太早。夏建国，经过连日彻查，你指使他人伪造金融凭证、销毁关键账目，以及你女儿夏瑶行贿作伪证的证据链已经全部闭环，准备宣判。本台最新消息，针对市分行行长秦散联合稽查组围攻部确据，目前证据之链已全面闭环，法院于本月15日正式开庭宣判。我说过，他欠你的，我会让他连本带利吐出来。现在全网都知道了他的真面目。我以为这一天会很遥远，以前在分行，他一句话就能决定我们的生死。现在他只是个等待审判的阶下囚。青秋，你不用再躲在任何人身后。夏先生，检方已经正式提起公诉，宣判日期定在下周3。下周3？这么快？我那些老关系呢？我给他们送了那么多钱，他们就眼睁睁看着我死。夏先生，您现在是全网关注的焦点，没人敢沾您的边儿。您女儿夏瑶也已经全盘招供，把责任都推给了您。不可能，只要资金链的最终去向他们查不实，我就还能翻盘。检方确实在资金流向遇到了阻碍，但他们刚刚向法院申请了一位新的关键证据。谁？沈小姐，法
法院那边送来的加急件必须您本人签收。怎么了？法院传唤我，关键证物，检方要把夏建国海外资金池的底牌交给你来揭穿。夏建国最核心的几笔账目是我在当上时被帮夏瑶处理，只有我能把那些被抹星的烂账重新拼起来。这会把你推到风口浪尖。夏建国虽然进去，但他在外面的残余势能会自己跳墙，你可以拒绝。不，我不拒绝。请求。他毁了我的生活，打压我的尊严，这一次我要亲自送他上路。法官大人，证人沈清车曾是我当事人夏建国所在银行的下属，且不久前刚被辞退。我方有理由怀疑他此次出庭作证，完全是出于私人恩怨的恶意报复。反对有效吗？检方请回应。我被辞退是事实，但我今天站在这里，不是为了私人恩怨，而是为了履行一个金融从业者的基本底线。法官大人，我请求展示我整理的资金流向证据。准许展示。第一张图是夏建国利用行长职权违规批复的总计5000万的无底坑地款。这笔钱表面上流入了3家建材公司，实际上通过27个个人状大户进行拆分，最终全部了空壳公司身体偷鸡小日，正是夏建国本人。一派胡言！你有什么证据证明空壳公司属于我当事人？第三张图，海外空壳公司洗白后的资金，最终以留学生生活费和艺术品投资的名义，分批次转入了夏瑶的个人账户。而夏瑶在警局的供述中已经明确承认，这些账户的网银优禀一直由夏建国亲自保管。闭嘴！你这个贱人，你在污蔑我！被告肃静，在扰乱法庭秩律，将采取强制措施。3张图表，5000万资金。从违规放贷到海外洗钱，再到回流私囊，证据链已经完全闭环。夏建国，你的账算到头了。这根本不能作为定罪的直接证据，我要求辩方律师。本庭现在宣判，被告人夏建国身为金融机构工作人员，利用职务之便贪污受贿，数额特别巨大，证据确凿，现判处有期徒刑15年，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被告人夏瑶伪造金融凭证，恶意妨碍司法公正，情节严重，现判处有期徒刑3年。凭什么判我3年？我没有，都是我爸让我干的，是他让我去警惕的。瑶瑶，爸，你反正都要坐牢了，你把罪名全揽下来啊！我不能坐牢。青秋，以前是叔叔不对，叔叔卡你的转正名额，你帮我跟江总求求情，我把他的钱都退回去，我给你买房。夏行长，你到现在还觉得钱能买断一切吗？你们父女俩欠我的，法律已经替我清算了，进去好好反省吧。哎呀，青秋，我就是这个有大出息的。刚才庭审我们在旁听席都看到了，你那证据链做的太漂亮了。可不是嘛！以前夏建国父女在想以江总遮天，以后能发达了，可别忘了咱们这老同事啊！各位过奖了，我只是做了我该做的事，谈不上什么发达。之前在行里，大家可能有误会。过去的事，在夏建国落网那一刻就已经翻篇了，大家都在一个圈子里，以后各凭本事吃饭吧。结束了。是啊，结束了，压在心里的石头总算搬开了。夏家父女进去了，以后再也没人能让你受委屈。这段时间，谢谢你一直陪着我。我不要听谢谢，既然一切都尘埃落定了，以后你的时间、你的精力，是不是只能属于我一个人了？江宇，我承认，我对你……对我什么？说出来。我对你动心了，不是因为你是谁，只是因为你是江宇。抓到你了，沈清秋，你这辈子都别想再跑。上车，我名下的房子你随便挑一层，或者直接搬回我那里，以后我来养你。江宇，夏家的事是结束了，但我的事还没完。什么意思？还有谁敢找你麻烦？我要买房，用我自己的钱买一套完全属于我自己的房子。沈小姐，这是您的购房合同，首付款已经确认到账，您在这里还有最后一页签个字，这套江景大平侯就是您的了。终于，沈顾静这笔首付可是把我账户里的收益抽走了一大块。江总心疼啦，合同上白纸黑字写着我的佣金比例，合法合规。不心疼，你赚的越多，我越有安全感。江总的安全感需要靠员工的佣金来维持，不，是靠你留在我身边来维持。经理，签完这些就可以了吧？是的，沈小姐，签完这页，后续的按揭手续我们会全权代办。青秋，怎么了？要不要我帮你填第2个名字？江宇，谢谢你的好意，
但这套房子只能写我一个人的名字，这是我给自己挣的底气。好，你的底气你自己做主。我去楼下买2杯咖啡，庆祝你成为业主。3倍薪资，只要2年，房贷就能提前还清，彻底站稳脚跟。可是刚安定的家，刚确定的感情，2年的异地，他受得了吗？我舍得吗？怎么了？脸色这么差，是不是累了？总部发来的邮件，亚太区高级总监外派2年，薪资是现在的3倍。江宇，你没什么想说的吗？亚太区总部在新加坡，那边常年湿热，你容易起疹子，得提前准备好特效药。你同意我去？3倍薪资对你的职业发展是绝佳的跳杆。我帮你查一下那边的公寓租金和安保情况，资料整理好发你邮箱。好，我知道了。A 国分部周边的治安分性图、租房避坑指南，还有几家靠谱的华人中介联系方式，我都整理好了。你动作挺快。明天你要去办签证，提前准备好比较稳妥。你就这么急着帮我安排走？这是你职业跃升的是好机会，3倍薪资能让你更快还清房贷，实现你想要的独立。对，你说的都对，谢谢江总的专业建议。连一句挽留都没有，沈青青，你还在期待什么？遇到更好的前程，他巴不得你赶紧走。我不能用感情绑架他，他需要事业，需要安全感。我必须尊重他的决定。沈清秋，你还在期待什么？他能尊重你的选择，没有强行把你绑在身边，已经是最好的结局了。哎，请问哪位是沈春秋女士？手机尾号8975。我是。您的同城家寄件，寄件人交代务必在您值寄前送到，麻烦签收一下。谁寄的？不知道，下单的先生出手挺阔绰，只说千万别耽误了，祝您旅途愉快。这是，如果以后有自己的房子，我一定要弄一整面墙的书架，配一张超大的原木书桌，就在落地窗外。记下。我先过去。江宇，你这个疯子！我以为他放弃了，我以为他终于觉得我这个麻烦精不值得了。骗子，江宇，你这个大骗子！江宇，收到了。你凭什么自作主张？你以为寄一把钥匙写4个字就能解决所有问题吗？不能，所以我把我自己也算进去了。那套房子离你新公司只有5分钟路程，书房是按你的习惯。你根本不懂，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怕距离？我从小到大，只要是我在乎的人，最后都会离开我。我不敢要你的承诺，我怕我当真了，习惯了有你，你却中途反悔把我丢下。我宁愿一开始就一个人，我宁愿自己死。沈清秋，你听好，我江宇认定的东西死都不会放手。你怕距离，我就抹平距离；你怕被丢下，我就提前去终点等你。你少说好听的，我才没有感动，我也没。你哭了，我听见了。哭什么？我不是连书房都给你准备好了，只要你回头，我一直都在。江宇，我不走了。欢迎回家。不过放弃了那么好的驻外机会，沈小姐以后打算怎么养我？放心，饿不死你。我运气好，总部刚好在本地新设了一个高级资产管理岗，级别和待遇丝毫不比驻外差。我已经拿下这个 offer。这么巧？是啊，简直就像是为我量身定制的一样。这下留下和事业，我两全了。那是你能力强应得的。去书房看看，按你的习惯布置的。好。根本没有什么刚好。这个岗位是他为了把我留下来，硬生生砸钱在总部砸出来的新部门。
说好了，今天我来收拾，你去沙发上坐着。我只是拿几本书，还有总部那个本地资产管理的新岗位，我看到注资方了。肥水不流外人田，我的资产当然要交给我最信任的顾问打理。只是因为这个，你砸那么多钱，就为了把我留在本地？不然呢？我总不能看着你飞去外地，留我一个人独守空房。少贫嘴！今晚我做饭，你洗碗。你确定你东西能吃？油倒多少合适？你再倒下去，我们今晚可以喝油汤。你行你来。我来就我来，但你得陪着我。别人家同居，也像我们这样为了谁做饭吵架吗？别人家我不管，这里是我家，也是你家。行了，别吃了。刚刚好。江宇，其实你不用为了把我留下来，特意去砸钱设一个岗位。我既然答应了留下，就不会走。你觉得我是在拿钱砸你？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想说，我们现在这样挺好的。你可以试着相信我，不用抓得那么紧。江宇，你弄疼我了。青秋，我怕你离开。我没走，我就站在这里。你不懂，沈清秋，你根本不知道真实的我是什么样子。那你说给我听。那个新岗位是我逼总部设的，我查了你所有的行程，买下了你隔壁的房子，我一直在暗中盯着你。我知道，你知道，不，你不知道，你不知道我每天晚上听着你房间的动静才能睡着，你不知道我看到你对别人笑，心里嫉妒的快要发疯。从代聊那时候起，我就想把你从屏幕里拽出来。我不想做什么理智的室友，也不想做什么克制的上司，我想把你锁在身边，24小时都不分开。我想让你每天睁开眼只能看到我，想切断你和所有人的联系。我很可怕，对不对？我就是个控制狂，是不是想逃了？你现在……病娇，原来你也怕。跑去哪儿？我的顶级大客户还在这儿，我可舍不得那份天价年薪。不准反悔，沈清秋，这辈子你都别想甩开我。不反悔，江玉，谢谢你，把真实的自己交给我。Oh, I am with my boo. Play CDs in my room. We are good, I'm 这么晚了还在看，江太太，你这是要卷死总部的那些高管吗？江总把全部身家都交给我打理，我总得对得起这份信任。青秋，现在你有安全感了吗？有了，很满，很踏实。从前我拼命赚钱，以为只要买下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就能填补心里的空洞。我用了很长时间才明白，安全感不是房子，是他。